因为其实由今年年初一路到而家都冇乜有收入嘅工作啦。咁譬如今日你呢度系冇乜收入咁啊，咁系咯，咁变咗都要食饭噶。咁所以虽然面对嗰、那个即系去有十四日隔离，翻嚟有十四日隔离嘅问题，咁但系始终内地嗰个工作机会同埋收入都要是一个很大的考虑因素啦。所以虽然我的屋企个仔话：，你可唔可以不要去啊，爹哋吓，你要去咁一段时间咁样。咁我如果我唔去，你食乜啊？李克勤参加活动时自曝，从今年年初开始就没工作了，考虑回内地借工作，但是又有隔离期，处境有些为难。作为一代流行天王，听着着实有些心酸。此前陈奕迅接受采访时也透露，自己几个月没工作，全靠积蓄在生活，还会被女儿嫌弃。不过李克勤人气这么高，也有很多代表作，也不愁没机会了。